您好，欢迎收看早安最前线，我是刘一涵，带您掌握一连串的最新消息。庆生会发生口角，还变成了枪击案。今天凌晨，台中一名活到新闻现场，带您掌握新闻抢先报。史上最大两岸地下汇兑案，案情扩大了，在昨天又在传出汇回139亿进台湾，全案现在也正在扩大侦办当中。环保署环评大会在昨天火速通过了耗资要破千亿，并且争议不断的桃园铁路地下化计划，也被质疑又是在选前释放政策利多。今天中午过后，将有俗称的天狗食日现象来发生。而根据气象局的预报，台湾虽然不在环食带上，但是在天气许可时候，也有不同程度的可以看见日偏食的现象。中国政府补贴并且扶植特定产业，而根据华尔街的日报估算，华为拓展国际版图的期间，就获得官方超过新台币2兆元的财务支援，要比对手掌握了更多的竞争优势。法国交通大罢工已经进入第四个礼拜了，就连耶诞节的情况也没有见缓和。政府跟工会预定在明年1月7号才会恢复谈判，这是今天的新闻抢先报。好的，来看到这实在是太夸张了。台视新闻的独家报道，在新北市土城区，居然是有房东为了赚钱，在房子的中间用木板在擅自隔出了2间房来出租。算一算，一层楼居然里头有12间房子来出租，住了超过20个人。屋主甚至违法占用防火巷来扩建，当成出入口。公务局看了这样的情形，就表示违反建筑法的部分，不但是要开罚6万，要是不限期改善，还会再继续累罚。决战2020选情大解析，今天要带您深入探讨的是高雄第五选区。华语世界带您关心，在澳洲雪梨的一家商场，在耶诞节前夕发生了踩踏事件，因为上百名顾客为了抢争装有礼券的气球，疯狂的推挤，造成超过10多人受伤。